帮我们看一下这题哦。他说阿尔法贝塔为这方程式的两根，麻烦求这个式是怎么算。来，第一件事情，你只要看到什么东西是什么东西的两根，马上得到两根之和，负的 a 分之 b， 负的一分之 n 是几？负 a。两根之积 a 分之 c， 一分之 n 是几？ n， 这样行不行？好，写到这边之后，你观察一下，题目要求这个东西，对不对？所以说我一再强调，只要看什么东西是什么东西的两根，马上两根之和负的 a 分之 b 是负 a， 两根之积 a 分之 c， 一分之 n 是 n 的之后，麻烦你题目要求这个东西嘛，你就把怎样带进去，这样行不行？可不可以？可以后把它带进去，行不行？怎么带？其实哦，你观察一下，对吧？哈，今天多少？阿尔法加贝塔是等于负 a， 这样行不行？所以说你观察一下哈，什么叫 n？ 什么叫 n？ 把同乘负一，这 n 可以写成负阿尔法减贝塔，对不对？同理，什么叫 n？ 这 n 可以写成多少？负阿尔法减贝塔，这样可不可以？可不可以？可以哈，因为阿尔法加贝塔等于负 a 嘛，所以说 n 就可以写成负阿尔法减贝塔 ，n 就可以写负阿尔法减贝塔。写到这边之后，你观察一下，贝塔不动，阿尔法减阿尔法给消掉，这边剩下负贝塔，这样行不行？这也是一样，这阿尔法不动，贝塔减贝塔给消掉，这边剩下负阿尔法，这样行不行？所以说这样约掉剩几，把负一加上负一，所以算出来答案就是几，负二是出来了，可不可以？可以，把这边看一下。